天为大家试驾车型 BMW。现在人是在日本九州的 Auto。你光这个排气回压。 你改完之后，你老婆有没有骂你？没有，她没改完，她反而觉得 OK。所以她一直维持这种很优良的传统，对不对？总代有听到哈，你有一张订单了哈，所以这个毛巾的功能是好，又到我们车主长期追踪的单元，这个单元现在广受好评，所以我们大概10天会拍一次，那也欢迎大家踊跃报名，我们一定会选到你啊，而且不限品牌，也不限车种啊，欢迎大家踊跃来参加。 那今天第一台车，这台车我非常熟悉，因为我曾经长期试驾过这台体况，而且这个是最高规格的哦。好，我们介绍一下车主进来，来，先生你贵姓？姓刘，刘先生哈，你好你好。这台车几年的18年式的。18年，哎，你可以面对镜头吗？可以吗？是可以啊。你不需要马赛克哈？不用，做人光明正大，光明磊落。好，那你这台车当初买多少钱？牌价172.9吧，我折价15万现金。 现在折多少？你知道吗？你有去打听过？中古车吗？对，新车全新的。新车啊，没有去打听，但是好像牌价还是一样，但是配备多很多嘛。你这个是18年的，所以你没有 IQ Drive， 对，可以外改啊。你有去改吗？你有想要去改吗？我大概只有觉得盲点有需要，对，然后那个可能你说挡风玻璃那些，我觉得那个你 IQ Drive 要改挡风玻璃，对不对？太恐怖了。 对，而且那个成本好像报价不便宜哦。对，但我觉得那种东西不是花钱而已，还有很多问题。虽然它还是原厂件啊，对，它还是原厂件，可是当初是为了它6年保固，我们买它就是因为它有。你去年买6年保固啊？当初那一年活动就有6年保固。现在没有吗？好像我不确定。哦，好，那这台车你跑多少公里啊？35000多了。那你一年就大概1万多，1万5。 对，你当初买这台车，你有没有考虑其他的车型、其他品牌？基本上是没有，因为我是第一代的车主。这个对。我今天有很多比较深一点的问题要问你，因为我这台车我长期试驾了8个月。对啊，那时候有听你1年的那个。我那个有 IQ Drive。对啊。那我先讲我的心得好不好？好。第一个，我觉得它底盘噪音很多。第二个部分，我觉得它的悬吊太跳了。对，我改了。你有改？你是改什么牌子的？贝斯登的。 好不好用？比原厂低了4公分啦，我觉得好很多。弹跳感，我觉得还可以，因为包括胎压你也常在讲嘛，胎压。贝斯登这样一套多少钱？我在原厂换4万2，它就是传统的圈状弹簧的，没有高低可调。没有。可是弹簧所以降低了4公分。对。然后软硬可调吗？也没有。所以你这个上去之后跟原厂比，你觉得这个比较好？我觉得至少降低了就差很多了。 降低会跳啊，会不舒服啊。也没有，它比较韧，比较 Q 韧。对。那你平常一个人开还是会载很多人？也主要就载2人，加我老婆这样。还有小孩？没有小孩。OK， 你改完之后，你老婆有没有骂你？没有，她没改完，她反而觉得 OK。哦，真的哦，那表示这个避震器好哦，4万多。但是我觉得当初是不是因为那个原厂的避震器它的定位没有做好？ 对，所以导致我看它定位有差1.5度左右。哦，你说那个底盘的角度？对，轮胎的1.5头印还是 Cam 吧？头印我没有注意，但我是看我去换轮胎，因为我这2万5原厂胎就下课了。OK， 所以我就换了米其林的胎。这个 PS4 SUV 耶，我还是这上市没多久啊。对啊，最新的最。那这个轮胎好不好？之前你之前尬条链 CS75啊，康尼电头好还是这个好？ 我觉得2万5下课让我觉得很不可思议，因为之前我都是用米其林，都是大概4、5万才下课 SUV 啊。如果你4条都下课了，对原厂台2万5就下课，2万5下课啊，这个等于装了1万了。对，2万5装到现在1万，我是觉得还 OK。噪音，对，这个好还是之前好？这个好，这个好。人家是说操控好像是 CS75，但我觉得差不多，我没有什么感觉。差不多。那好，你跑那你都原厂保养？ 还有一个我要讲一下，它保养有点贵。
我3万公15000在3万吧。对，多少钱？大概两个加，一个是12000多，一个8000多，加起来要2万。对，我觉得它的保养真的算贵。但是最恐怖的是它小毛病真的太恐怖了。来举例，水龟、水箱会怎么样？就漏水啊。哦，漏水。低温就是温度警报2次了。OK， 一个节温器，一个是那个水龟。可是这个保固啊，但是都保固了，但是就都修好了吗？都好了，都好了。水龟也好了。对。再来还有吗？电池没有保固了。对，有保固，新车2年保固。你是完全没电了？就发不动了。整个发不动了，不是启动马达，是电瓶没电。后来确定是电瓶，不是启动马达。所以有保固。对。那这样原厂售后服务做很好啊，都有保固啊。它不会拖啊，对不对？也没有带料嘛。没有带料。对啊，那就好啦。但是跟我上一代比，我4年12万，我等于是人家开8年一样的意思，我开4年12万，我只有坏过一个叫做海洋感知器，也是第1代的体挂。第1代，而且它风切声也小，也没有变速箱问题，因为它是 Tiptronic 6速嘛。这个是 DSG， 这个低速的那种感觉，我觉得 DSG 高速很爽。对。但是它那个低速前进后退那换挡那个品质，我觉得。而且这个马力好啊，性能好啊。多了50匹了。对啊。但是也贵了50万。好，那我们不要讲这个，我们不要讲这个，要你重选一台，2台摆在一起选哪一台？体况第1代和这一代。我跟你讲，你还是选这个，因为这外形好看多了。它是漂亮，对不对？你看体况会卖的好，在台湾，不要说台湾，全球，对，它这个外形设计是很成功的。是。而且我觉得它内装的整个质感和扎实感，还有数位科技各方面，你只是少了 IQ Drive， 你其他都有嘛 ，Apple CarPlay 那些都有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已经把优缺点讲完了，最后你对这台车还有什么结论？我们应该这样讲了，你要给未来想要买这台车的消费者，你有没有什么意见可以提供给他们？我觉得如果有家庭小孩，我觉得以舒适感来讲，它这一台不是偏舒适感，它比较偏个人运动，就是说，我觉得它比较偏。不用啊，换你那个轮那个避震器就好了。但是它现在有电子避震器啦，20年后就有对这个就麻烦呀，这个是为什么我看到电子避震器的车，我有时候不太买。就不能换了嘛？对，就不能换，就很讨厌。不过人家说那个有好有坏，对，那个坏的很贵。原厂技师是不太建议啦，对，他是说不要碰，所以没有不代表不好。所以你代表你是很支持Volkswagen 这个品牌。不过你这样2年车顾得很好，你常洗车打蜡哦。为了来这边，我刚刚才去打。好，我们谢谢。好，接着第2台车非常漂亮，也是我喜欢的车的名单里面其中一台。我们先介绍车主进来啊，来，你好，你贵姓？双木林，林先哈，这台几年的？2年多一点。2年多一点，跑多少？32000多，等于1年也15000。对，好，油耗怎么样？我自己上下班开大概10点出头啦。10公里。你上下班是市区还是高速公路？没有走高速，就是全市区有10，那很好啦。但是如果是台北市的话，可能只剩下8。哦，那你有跑过长途了吗？长途大概可以到16到17左右。满意吗？以这个动力来讲，算满意了啦。对啊，它这个 RS 啊，这个以后是油电的，你知道？我知道，第4代的。你要买吗？等看台湾有没有进。台湾会进啊？会进吗？会进啊，只是晚一点，先纯油的，再来油电的。是。油的和油电马力一样，因为它有出一台 PHEV 的那个 RS。对。我是比较想要那个。你想要那个啊？总代有听到哈？你有一张订单了哈？那这台车你都回原厂保养？对，因为它你那个隔热纸坏了是吧？不是哦，这不是。没有，那个是那个贴那个保养的那个。你回原厂保养一次多少钱？可是它因为前3次不用钱啊。对，前3次都不用钱。OK， 那你现在2次了？2次了，对。还有1次。对。所以你还不知道你保养的价钱。可是他还是会给你个工单啊，只是会写0呢。对，就写0，不会写价钱。不会写价钱。我是有自己查，大概6万公里的保养啦。是多少？大概2万5左右。等一下，6万公里的保养，台币要花2万5，大概2万5左右。你徐口大吧？对啊，为什么那么贵？因为它6万公里，基本上里面所有东西换，什么火星塞啊、变速箱油啊、机油、水箱水、刹车油，等于是大保养，全都换掉。大保养。好，那你这台车你满意吗？你结婚了没有？你我结婚了，有那个。有这个。那小孩一个。
所以你最长就是3个人，对，最长就3个人。老婆和你和小孩，小孩多大？4岁，所以还是要安全座椅。满意吗？这台车？算满意啊。你老婆满意吗？她不会说很跳。其实还好，因为我以前开 A1 Sport 反而更跳。哦。所以换到这个反而她觉得还好。那你这台车满意？优点有什么？优点就是我刚刚提的，它动力就叫热体，动力基本上算蛮充足的啦。对，然后油耗刚刚有讲，其实真的也算是以这样动力来讲算很不错。那再来就是空间真的是蛮大的。对，因为它是控比的车型嘛，这个车而且漂亮啊。对啊，对不对？这个车，而且这个车听说还蛮保值的。好像是啊，对不对？因为它这个车子大家接受度会很高。那有没有缺点？缺点有啊，当然。你这台车有出现过毛病吗？没有，完全没有故障。没有故障。它这台没有故障为什么同集团你那个一直在坏，它这个都没坏？OK， 那好，缺点的话，第一个可能我自己比较主观啊，以这内装的质感，我个人是觉得有点中等啊，就是我自己评价是有点中下。对，因为如果跟同集团福斯比起来，那个还是有一点落差。所以你喜欢那个？我之前其实是看 Golf Variant 啊。哦，对。可是 Golf Variant 没有性能版没有性能版，所以为什么它没有中选的原因是这样。所以你当初买这个车有考虑过 Variant， 还有嘞？Mini Clubman。哦，那贵哦。对啊，另外是我老婆说没有大多少，她就不考虑了。对，就是跟 A1 比起来有大，但是没有大到那种就是。所以最后中选的是这一台。对，因为它的空间确实是。你最满意的地方是蛮满意的。缺点我可以来讲一个。缺点好，来缺点还有什么缺点？我觉得它异音还蛮多的。异音蛮多的，但是那个看个人啊。以我自己来讲，虽然有，可是它的异音是来自内装，驾驶中控电动窗的那个就是一直有个声音在。那你回原厂啊？对啊，但是就我讲说，其实那个没有影响到我非常多。所以你说它在开关的时候？没有，就是在行驶的时候，你就会听到这边有个组装的异音。另外就是。它可能门板的那种胶条的，可能为了气密性啊，所以它可能贴的比较紧一点，所以在可能比较扭曲的那种车体的时候，你会听到那个胶条在挤的那个声音。WD-40喷一下。有那个车友是说这样子。那你有试过吗？我没有用，就是我刚刚讲，其实这些是有，但是对我来讲，我觉得还好啦，就是偶尔听到一下，是没有那种就是非常老人的声音这样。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那另外就是我刚刚提内装质感的这个部分，有一个就是可能。我觉得它修边修的不是很好，比如说这个门里面这个地方虽然有毛绒，可是你摸这个地方，你可以摸得到它那个射出的热条，这个地方。对，就是类似的，虽然看不到，对，看不到，对，但是你就是小地方吧，就是你去摸。问你这个车顾了，你这个贴纸把它撕掉，那好丑哦。这是贴隔热纸的，对，隔热纸的。哦，你小孩子坐这里，哦，你有洁癖哦。对不对？有一点，对不对？我看车，他应该也有洁癖，你们都有洁癖，很好，我也有洁癖啊。好，第3位车主速霸陆，我也是车主，1999年我也是车主。我们先介绍车主进来，来，先生你好，先生你贵姓？嘉伟哥好。你好。你好，我姓陆，陆先小陆。好，这个是你一手车？对，我是第一手。这个几年啊？2019年的。2019年才买的？对，去年2月买的。哦，所以才1年多啊？1年半左右。我1999年。哦，那蛮久了。进口 GT， 那个时候进来的时候啊，一台101万还102万，然后那个时候代理是大庆汽车。大庆汽车，我一个好朋友经理还被抓到，还被国税局叫去问，说你卖太便宜了，是不是有问题？哦，现在这个多少钱？那时候牌价是135万。啊，你买多少？我买它只有折扣2万块，但是我买完半年，它就降了10万块。原厂降10万，原厂就降10万，然后加上折扣还是2万，所以你损失了10万块。对啊，那你不用回去找业代跟他要啊？但其实是早买早享受了。可是配备一样，配备一样，对不对？配备是一样的，手牌都是一样，差10万，配备一样。对，你那时候有考虑 STI 吗？其实是有考虑，但是他有想到说它的税金比较重，2.5的税金，这个是2.0，对。可是你想想看 ，STI 多少钱？185，差60万，对，60多万。你这个轮圈多少钱
买二手的5万多块，5万多啊！刹车多少钱刹车大概16左右？16加5万21万，你还要改什么？没有了。就这样，你看21万，这样来回只差40万啊，对不对？你会不会后悔没有买 STI？ 是不会啦，因为你是可以手排 STI 手排啊，所以你表示你可以接受手排啊。对，但是我对动力其实需求没有很大。哦，没有很大。其实这样子就……那你1年多跑多少公里？我买1年半，现在里程3万7。哦，你算开得很凶哎。因为我平常都是台北、宜兰这样子去跑，走雪隧。对，走雪隧。好，那平均油耗多少？我大概80%是高速公路，那平均下来油耗只有9.5以内，还没有过10。手排呢？对。哦，那你开很猛啊。平均还没有超过。你是5000才换挡的？没有，都是顺开的。顺开才9不到10哦，手排哎。对，因为它高速公路其实有到电脑它的荧幕显示有到16左右。就是对，16公升跑100公里啦。对，对不对？16公升跑100公里的话，6公里多而已。对，市区6公里多，所以你平均下来就是9，所以油耗你满意吗？因为以前开的车子油耗也差不多这样子，所以是没什么太大感觉。那你3万公里回去保养几次了？我回去保养4次了。多少钱一次？大概3500到6000左右。哦，那还好。还可以都是换基本的换油而已。你没有自备油，你用它的油？都是用他们，都用它的油，因为怕保固的问题。好，那这台车有没有什么优点可以跟我们讲一下？优点，其实当初买车最主要的需求就是我想要手排，对，然后再来就是要载家人跟小孩，对，因为以前在玩重机，那希望还有一点开车的乐趣这样子，所以才买手排。所以那你当初在买这台车的时候啊，你有考虑其他车型吗？有哪一台？比如举例一下，像阿塔比亚我有去看过，迪逛也有看过。它有手排吗？它不是，它没有嘛？对啊，选择不多，太不啊，只有这个而已。因为考虑手排是怕说我车子变孤儿，就是维修保养的问题。虽然说手排变速箱很好保养啊，找保养商应该是都可以保养，只是说价位应该会比较。泰普拉大概基本上要到200了。对，好，那还有什么优点？优点除了空间以外，你觉得？再来，它4轮传动也是，我觉得是全时4轮传动。对，这是它的坚持。水平对卧你有感觉吗？有感觉，车子很稳，也很稳。它在高速公路跟我市区行走。我问你一个问题啊，我在1999年开这个车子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是好几代前，2档的时候有时候进不去，它会弹回来。你知道我们以前有个车友弹回来，弹到这边OK，这么严重？就是1挂2的时候没有挂好。进去又弹出来，你们会这样吗？现在会吗？有车友有发生，现在还会哦。有看过一次哦，所以他一直维持这种很优良的传统了，对不对？到现在还会哦。只有2档，我那时候发生一次，不过还好我手赶快拿开，因为它弹回来力量2档的时候齿比的关系，它弹回来力量会非常大。现在还会的，那你有没有发生过？我没有发生，但是我有1档进不去，很多车友都有发生这样子的问题。所以我们要先进2档，再进1档，所以它是一个开车上的缺点，这样子。夏天就不，可是你开出去就不会了，热起来就不会了吧？一样都会，还是会。那我可以回答你这个问题。第一个，你说那个拦路挡的部分，我们以前那个时候啦，1999年，我们解决的方式是重踩一次。比如说你现在踩，都不用油门都不用管，你踩下去，比如说咔进不去，对不对？你还是在空嘛，对不对？你放掉再踩一次就进。我们以前是这样子，我不知道现在，因为这个我没有开过，我不知道现在是不是可以这样子。那个时代我们是这样子来处理的，来解决用人工，然后自己去改变方式的情况下去改变这个很难入档。可是我们那个时候1档不会难入，我们是2档，就车已经在行进间了，2档打回来的时候打到这边会 OK。然后我说哇，因为那个时候不像现在有网络那么发达，我们那个时代的车距真的就是靠写信。然后呢，以前我在一手车讯的时候，就是有一些车迷会说，他还是开这个，那我们可以约一个地方碰面，然后留他室内电话，我们就约地方碰面，然后聊天。可是那时候大概就5、6台而已，没有像现在赖一传就100台了，大家都知道了。对，好，还有吗？这个第一个就是它价位的问题，因为它有分手排跟 CVT 版本。对，那 CVT 它的价位虽然说牌价比这个高1万块，但是它折扣完反而比我这个手排还便宜。CVT 原本想说手排应该会比其他，照理说应该以原厂的造车成本来说，手排是要比较便宜，没错。对，但它反而是比较贵的。可是它现在后来少10万啊 ，CVT 也少10万 ，CVT 也少10万。OK， 好，来第二个。第二个是它避震，原厂来的避震，如果说是自己车主开是 OK， 它的支撑性很好。但是我是为了要载老婆跟小孩。对。老婆她都是坐后座。反映说
只要是像过这种油漆路面，或者说缓冲垫，回馈都太敏感，就是变得很颠，很不舒服。所以我避震也有换掉。可是你老婆坐后面不是吗？也是很不舒服。啊，你后面防尘杆螺丝把它卸掉看看，卸试看看，就是还是挂在上面，螺丝把它卸松看看。可是卸松会有噪音。以前在比赛的时候，只要下雨天就是卸松，它后面变软嘛。哦，后面变软了。你可以试看看，试试看。你可以试看。然后还有吗？再来。还有它车子的异音。其实买车之前，我们就已经听到很多的传闻了。但是实际开确实是真的蛮多的。哪里？像我第三刹车灯，它的壳，这个对，所以我现在垫一个毛巾在那边，把它压住。所以这个毛巾的功能是让它没有异音。对，把它压住。可是你这样子，后面的人会看不到吧？对，这个我在调整。哦，在调整，因为它变异音是很严重这样子。好，还有吗？再来，我副驾的椅子，它是机械式调整，对，所以它的调整感会一样跟着我的转速，它会有那种震动。原厂没办法处理。之前有去试过，这个也没办法处理，没有办法。这个变成说底下它的软垫要去做更换。好，还有吗？我驾驶座的座椅跟副驾的座椅其实它包覆感是差不多的，感觉 OK， 但是基本上开了2个小时之后，我腰就会感觉很酸痛，所以我认为这边支撑的问题。对，我觉得它有电动腰靠吗？它可以调整，可以调整，但是副驾没有。副驾手动。所以大概我开2个小时，它只能够我开2个小时不休息了。你去买那种就是那种有没有软的那个，然后它可以充气放气的那种，那个没多少钱，很便宜，可是可以改善乘坐者这个部分。还有吗？还有它排气管原厂的声音，当初去试车的时候只有 CVT， 它的声音是蛮小的。等到买手排，它的声音变得比较大。我觉得这不是问题，问题是在说它。你现在原厂排气管？这个不是原厂的。对啊，你改的。对，你现在改掉了。原厂的时候，它比我现在这个声音还要大。在家里门口发车，它的共鸣会让我家里的窗户、门啊那些都在震动。都会抖。那换了之后就不会，反而不会了。对。可是排气管多少钱？中尾段这样。4万多。中尾段4万多。哦，那还不贵，还好啊，还好啊。还有吗？我想可能是它引擎设计水平对我的关系啊。它换火星塞会。比起其他的车来说，它的工资会比较高，一定的。那我想这是，也不知道是不是缺点，这不算缺点啊，水平对握这个不算缺点啊。它的缺点你还没有体验到，你以后就会体验到了。你现在才3万嘛，3万5，等到大概7、8万就知道了。现在不要跟你讲你会很伤心。好，那我们谢谢今天3位车主来接受我们的访问哈，那也欢迎大家就是在下面 email 去报名，还是再不厌其烦讲一次，就是。你是第一手的车辆，再来一个部分就是开了1年以上，以及你在来函的时候稍微写一下你对这台车的感想，还有你碰到的状况，稍微写一下就好，这样子你中奖的几率会比较高一点。好，那今天也谢谢大家。